涂完一半的脸，非常奇怪的假面感，两颊依旧是白皙透亮的。今天来说一下我最近发现的在 ins 上蛮人气的品牌，来自兵库县的Kuei，它的名字叫做 Color Change Foundation。虽然它的包装跟配色是我蛮喜欢的简约 ins 风，但是它这个名字还蛮迷惑的。翻译过来呢就是色彩矫正粉底液，但是其实这款产品呢并不能称为粉底液，充其量呢就是一款含有美容液的妆前隔离乳。挤出来呢是这种非常白的颜色，质地不算水润，但是如果你把它推开，这边是没有推开的，这边是推开的，和肤色融在一起。官方说这款产品里面用到了70%以上的美容成分，比如说日本人非常喜欢的富勒烯，以及像深海鱼胶原 EGF 等等，连加水分解蛋壳膜这几年在日本非常网红的美容成分，这里头也含有。另外它还用到了一个处方叫做 Nano Reflecto， 我特意去谷歌上查了一下，被称之为2氧化硅超清水涂层剂处方，具备超持久性，所以这款产品上脸的话，它可以做到持久保持亮白肌色，不会造成氧化暗沉。那么直接上脸来看一下它的效果，顺便来说一下我这几天使用它的一个真实的感受。我现在呢已经是护完肤的一个素颜状态，然后趁下防晒没有涂，我特地今天选用了这个 IPSA 的这款，因为它涂起来的话是不会有任何润色的效果。我涂在这个手上，挤出来的质地是这种流动型的乳液质地。IPSA 我之前有讲过，它是我最喜欢的日系防晒，因为它的质地真的做得太完美了。按压2下是在面部涂抹，是那种非常水感十足的质地。好，现在我已经涂抹完 IPSA 的这个防晒了，它上脸之后呢有一定的滋润度，但它的肤感的话比我之前喜欢的 Nobu 那款我觉得还要清爽，然后它是完全没有任何的润色效果的，所以非常适合测试后续的隔离底妆产品，不会影响到上脸的这个颜色的观感。Kuei的这个官方使用量呢是按压2下，但我觉得根本没有必要，一下其实都会有点嫌多，所以具体还是参考你自己的这个习惯使用量，不要按太多了。所以我们先从1下开始。然后想说一下，就是Kuei的这个质地啊，其实是蛮干燥的，在那个我用过的隔离里面，所以说在这之前你的保湿工作一定要做好。所以就为什么我刚才会用到这款的隔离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它有一定的滋润度，像乳液一样。这个时候我再把这样的一个产品涂在我的脸上，一样也是在一半的脸上进行涂抹。我先把它点在脸上的一些部位，然后再轻轻推开。像这种带有明显润色感的隔离，在涂抹的时候一定要对着镜子细细涂抹，不然的话它很有可能会出现斑驳不均匀的情况。然后把它轻轻的推开。现在呢我已经涂完一半的脸，可以看得出来它的这个润色是非常非常的明显的，甚至说可以有点白面，所以其实看得出来它的这个颜色还是比较适合皮肤白皙的人。它的这个白呢会随着这个时间会慢慢的消下去一点，就是会和你的皮肤更加贴合一点，然后它也有些许的就是修饰纹理的作用，可以有一点点遮盖毛孔的效果。涂的时候一定要完全涂抹均匀，包括你的这个眼周。现在我把这半脸也涂上，现在已经是完整涂抹到全脸的一个状态，可以看得出来它修正皮肤颜色的这个能力非常强，所以我也比较推荐皮肤比较白皙的人来使用啊，或者是说你身体比较白，但是你面部会比较容易暗沉的人，用这款产品会达到更好的一个效果。那么如果你肤色比较深的话，是建议避开的，因为它确实上脸还是蛮白的。现在的这些日系新品牌好像也非常的注重各种无添加，依旧也是不含有对羟基苯甲酸酯类的这种防腐剂，没有矿物油，没有酒精，没有香料，且不含有石油系的色素。然后提到呢，它也是可以作为防晒来使用的，但是无论是这个产品的本身，它的外包装上，还是这个盒子上都没有提到它的防晒值，但是官网有标注它是具备 SPF 50+PA 4个加号的这个防晒值。我看了一下成分表，里面有氧化锌这个成分，所以它确实具备防晒的能力，但是介于它这个超强的润色能力，我们知道防晒是一定要涂够量的，不然无法达到真正保护你的作用。那么这么
减色的一个质地，如果你涂够亮的话，势必会造成非常奇怪的假面感，所以只能说它有防晒的这个能力，但是不能作为防晒霜来使用的。然后对于我这个大油皮来说呢，其实看得出来它是上脸之后会有这种光泽的，这个光泽呢应该有可能是来自于我自身皮肤的油脂。所以像我这种容易出油的皮肤呢，为了避免几小时之后它大出油，所以我还是需要打上蜜粉的，日系的蜜粉。除了伊大饼之外呢，所有的蜜粉无论是多贵妇的，其实它都是偏保湿，所以它的这个持久力在油皮的脸上都会不足，所以我比较推荐更加平价好用的这个 Make Up Forever， 因为这款粉的话它真的是控油力特别的强，而且它也是透明色的嘛，所以不会影响你底妆的一个颜色。然后我现在打开，它里头是这样一个白色的一个质地，它本身是没有带粉扑的，我就拿到我家里面自己用的这个粉扑，然后一样也是打圈按压在你脸上，这边是没有使用的，这边是使用的，而且它真的算是控油粉饼里面比较持久的，而且价位也不算贵。现在我已经涂完了这个蜜粉，也画完了眉毛，但是我今天没有弄头发，是因为我一会儿要出去剪头，所以我就索性不弄了。刚才我有提到，就是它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处方，我之前已经使用过好几天了，它蛮明显的，就是像我这样的油皮会有出油之后明显的暗沉，但是这个产品它真的很厉害，就是虽然它没有控油的能力，但是在出了油之后，它的肤色依旧是白皙的。因为日本女生皮肤白皙的挺多的，然后她们其实也会有这个暗沉的问题，所以用了这款产品的话，真能够保持非常久的时间都是不暗沉的。一会儿我正好要出门嘛，等我回来之后脸上肯定是会出油的，因为会戴口罩，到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肤色有没有变暗。现在我已经剪完头发回来了，大概过去1个小时，因为剪头发的过程中要一直戴着口罩，所以说呢长时间的这个闷热它就会造成出汗了。我的额头呢，因为很多碎头发，所以被美容师已经擦掉了，但是口罩下面的这个部分可以看得出来，尽管就是出油出汗了，但是两颊依旧是白皙透亮的。所以说这个苦叶一它这个持久性真的是做得非常的棒，但是需要注意的就是它比较适合皮肤白皙的女生，如果你的皮肤特别的暗沉的话就不太适合，因为会比较不自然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，关注我获得更多真实的护肤感受。